大家好，我是西瓜。本期影片说明拓荒时期如何通过第一次的百龙夜行任务。百龙夜行紧急任务的触发条件是在村庄3星精选任务达成2个之后，就会触发紧急任务百龙夜行。完成第一次的百龙夜行任务之后呢，就可以进行百龙强化。不同武器呢有不同的百龙强化功能，可以增加游戏的不同配装的选项。百龙强化功能也是需要素材的，素材的取得呢，就是从完成百龙夜行后会根据 rank 来奖励。那刚开始导师会教导如何进行百龙夜行，主要是要会使用各种不同的装置。那装置有分操控型、自动型以及限制型。操控型有炉炮、大炮、速射炮。操控型就是玩家必须自己操作的才有作用。炉炮呢是对空对地都可以使用的武器，尤其是侧甲榴弹，专门用来打对空魔物，非常有效益。大炮的强项则是对地范围伤害高，用于魔物聚集的时候尤其非常有效率。速射炮主要是单点伤害很高，但是灵活性不足，建议尾狼的时候呢再使用。那整个操控型的重点就是对空使用炉炮，对地使用大炮，尾王则使用速射炮。然后呢，每种操控型的武器都可以使用 R 键来防卫，就是当魔物攻击玩家操控的装置的时候呢，可以使用 R 键来进一步防卫，就不会被魔物打出操控的装置。自动型装置呢，有竹爆弹、村庄守卫炉炮、村庄守卫大炮以及固定式熔岩炮台。每种自动装置呢，在每个区域都有开启的上限额度，所以基本上有时间就尽量开满配置的上限额度。熔岩炮台开了以后呢，记得调整目标直线，它就固定时间对这个直线发射火炮。其他3个装置开启以后会自动攻击，不用理会。村庄守卫炉炮和村庄守卫炮台可以尽量布置在前面以及中间。熔岩炮台呢，可以布置在魔物行进的路线上，尤其可以布置在关卡前，直接横打，特别有效益。竹爆弹常放于最前线或者是后端关卡前，然后遇到魔物的时候呢，会爆炸，爆炸后固定时间会再重启。最后限制型的装置则有稻草人、村长伯贤、茶馆艾草。村长伯贤呢，茶馆艾草则建议尾王出现或危急的时候再使用。以上讲的3种操控型、自动型以及限制型的装置，在游戏刚开始的时候呢，并不会全部开放所有的装置给玩家使用。譬如说呢，操控型装置刚开始的时候呢，只会提供炉炮可以使用。那会随着挑战的状况来进行全面的开放。过关的小秘诀就是，空中的魔物一定要先清除，使用炉炮是最有效益的。那地面上的魔物呢，则使用大炮，可以提供范围伤害，尤其是当魔物聚集关卡前的时候特别有效益。尾王出现的时候呢，则使用速射炮。也可以下场直接攻击，注意要会使用 R 键来防卫。反击的狼烟呢，都会自动在紧急的时候升起，所以就尽量在这个时间点输出伤害。以上大概就是西瓜打完第一次百龙夜行后的心得，后面放上通关的影片给大家参考。Careful! Looking great! Not letting anything into the village. Fast, pal.
Another job well done. Great find. Stand your toes. Excellent. Look at that. Defend the gate! That should do it. Lovely, buddy. Not letting anything into the village. Well done. Oh. Sweet. Listen up! Listen up! That should do it. They're coming! Let's go! Come here, move! You repel him!
Listen up! Defend the gate! Assume defensive positions! Not letting anything into the village. Listen up! That's it! Show me your moves! Look at this! That's my buddy. This is our last chance! Watch and learn! Stop them now! It's their leader. They're coming! That should do it. Listen up! Defend the gate! Give them all you got! Attention, please! You can place some artillery again! Don't give up! I'll make you regret. This ain't over yet! Don't let them through! Working great! Oh no!
Excellent! Good job!